欢迎来到少主离的魔玩频道。今天我们来玩炫卡斗士2的绚蓝闪电 S。肯定有人会说啊，你这吃屎都赶不上热的。炫卡斗士现在都出到第3季了，2的玩具你才刚拍视频，也是前一周周六的时候下大雨嘛，也没出去玩，我就带着孩子在家里边看动画片，把炫卡斗士2整季都看完了。哦，瞬间我中毒了，于是下单买了一大批啊！这一周基本上陆陆续续都会到货。首先，咱们先来看主角吧，绚蓝闪电 S 啊，也是2里边的一个主要造型，推车滚动非常的丝滑。这辆车警车的样式啊，而且感觉有点像兰博基尼。后边的尾翼这里有金漆的点缀，这些线条的刻画都是非常漂亮的，车型包裹完整性很好啊。底盘来看的话，基本上能看到人团在这里。之前就说为什么对炫卡斗士这个系列中毒了。第一个，神勇工作室的设计嘛；第二个，勇者系的代餐。但是看了一下动画以后，我发现，就第2部啊，前边的第1部我没看过啊，第2部给我的感觉像什么呢 ？TFP 加宝可梦。哎，我个人总结是这个样子啊，外星人来到地球。哎，一帮可以变形的机甲，然后怕人类发现，跟小孩达成共识，帮着他们隐藏，解决地球危机。同时，出现的新的炫卡斗士可以用卡片进行封装，这玩意儿就相当于大师球。所以一开始总吐槽啊，叫个炫卡斗士怎么做的跟炫砖斗士似的？后边为什么这么厚？人家是拿着张卡片直接量子收藏啊，包括机器人也是封装在这个卡片里边的。不了解剧情瞎吐槽啊，这个不应该。所以呢，我们来开始变形，直接把它抽出来就行了。上边的这个盖子呢，双段关节把它贴过去，然后车门从这个轴根部的8棱段折起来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小插扣搭在这里边。哎，你看第2季新的炫卡斗士这个设计就很好啊，它把车门折上来当成了背包的小翅膀，也是比之前咱们玩那个风暴战警设计的更加的用心了一些。肩膀这里双关节的齿轮打开，然后再把这个车头的侧面都是齿轮关节，这种嘎嘣叮当的声音是让人很上头的。后背这里的盖子呢，双关节再翻下去，这里边有插扣锁定一下。腿部中间这里咬合的位置有很多啊，我们把这里的无损扣子打开，然后脚尖儿翻出来。最后把后轮这个装甲往这儿旋转一定的角度，小枪掐在这个位置里边，做到了一体收纳，就把它握在手上。变形的套路还是非常简单的，这个过程也算是一眼就看得出来，但是人形完成处理的效果非常的帅气啊！红色的眼睛，这一块的透明零件其实透光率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身上大部分的关节这些地方都是齿轮的这种处理效果啊，我之前就说很喜欢这种老嘎嘣清脆的声音。齿轮关节喜爱症，该有的关节倒是都不错啊，而且这一款绚蓝闪电 S 是有转腰的，但是没有脚部左右接地，也是做了一个尾斜坡，个头不算太大。对比一下之前咱们玩过的特工叉雷和风暴战警，这3个里边，绚蓝闪电 S 个头是最小的，35块、60块，中间的这个将近90块，所以这俩加起来才是它的价格。这就从侧面看到了，炫卡斗士的这些玩具售价确实是要比迷你特工队要贵一些，但无论是变形元素还是设计的灵感，这2款其实都是差不多的，也都是警车变警察的一个元素。说白了，我把它俩都当做迪卡度的一个代餐来使的。同样2把小手枪都能在车型进行收纳，但是明显感觉到绚蓝闪电 S 的背包处理是要很聪明的。这一块背着这一大坨，多多少少还是有些有碍观瞻，但架不住它又大又便宜，正面看起来的这个样子还是挺香的，甚至有一种什么呢？老警察带着一个小跟班这样的即视感。就说回来，炫卡比迷你特工队贵在哪儿了呢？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炫卡升级，而且这张卡里边是所谓有芯片的，可以跟那个炫卡召唤器进行互动的，可能这个
无形中增加了很多成本吧，咱也不知道啊，反正价格贵出来1倍还多。好，把这一块胸甲摘下来，上方的这里延展开。哎，这一回的炫卡升级是一个大拳头，然后背后这个继续卷动，把蓝色的这一块折下来，花纹拼齐了。这里有一个伸缩的滑道，把它拉下来，就可以顺着手臂直接给它套上去。插上去以后，虽然没有那个咯噔一声的锁定感，但是还挺紧实的。再把它的胸甲装上。好，绚烂闪电 S 升级完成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准备放必杀了。哎，大拳头的感觉还是非常酷的。总体来说吧，炫卡斗士的玩具素质还是非常高的。之前玩过一些绚烂雷霆王，因为那个帅气的造型，也是在超级战警王之后第一时间选择了购入。那个时候还没有对这个动画片提起太大的兴致，直到前一段时间跟孩子逛实体玩具店的时候，买回来了重轨巨神和重装赤魂王，也是跟孩子在周六追完了整集动画片之后啊，让我这个成年人也是义无反顾的入坑了，真好。哇，这个太香了！这不比变形金刚的素质高？先抛开 IP 的加成、童年的情怀这些东西，单从玩具的素质来说，虽然说作为一个儿童玩具，炫卡斗士23现在的这些玩具售价，相比起其他动画片里的这些周边产品啊，要贵出不少。但是这些产品的素质，我觉得还是可圈可点的。虽然它没有迷你特工队的一些产品性价比高，但我之前是玩啥的？我是玩变形金刚的，我是玩孩之宝的。对于一个被孩之宝洗礼了这么多年的老帮菜来说，看到炫卡这些玩具的素质，这对我是一个降维的打击啊！就算同样的价格，谁会不想要一个质量更好、造型更细腻、这些齿轮关节更靠谱的产品呢？炫卡这个 IP 相比起老牌的变形金刚，它自然是一个初出茅庐的后生仔，但是有神勇的这个设计加成，整体的一个美型素质的把控，我觉得哇，这个前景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很帅气。再加上变形的机构有一些成员设计的还是非常巧妙的。炫卡1的时代，这些玩具的价格其实还是可以的，但是从23开始，价格有明显的涨高。这些产品的素质在我这里是完全对得起它的价格的。可能这就是多少年来被孩之宝千锤百炼下来，再有这些机设都是我很喜欢的那种勇者系精神续作的情怀加成。所以呢，我真的挺喜欢这一套产品。后续的3，如果再出其他新玩具的话，也会继续的追下去。那么得嘞，这一集咱们就玩到这儿吧。